我在日本农村种个地不要紧，佐藤大姨是彻底忙起来了。自从把隔壁老头挤走之后，这一片地就都姓臭了。一直没告诉你们，前段时间回国主要目的还是为了这个大黄箱子，因为这里边装了整片地的安保设备。这把咱们准备大点干了。佐藤大姨一看我们干劲十足，她也跟着不着消停了。我们种地，她来送菜，走的时候还得搭上一句：“你今天真好看，不化妆也像化了妆一样好看。”我一看他来送菜，又给我们加上压了，兄弟们。然后我们就开始买秧、买瓜秧、买辣椒秧，买秧买秧秧秧秧秧秧秧，买完秧买盆盆盆盆。臭老板亲自掌舵，安保这一块连个鸟都钻不进去就是了。大姨一看我们动真格的了，一大早上托人在隔壁村整来的新鲜小活鱼，好家伙，连隔壁村都让我盘活了。我这一看不行啊，我还得出手啊。然后我们又开始买土、买肥、买柿子肥、买蔬菜肥，顺便又补了几棵秧苗。等我忙活完一回到家，佐藤大姨又来帮我给院子里拔草了，纯手工拔草，臭老板何德何能？佐藤大姨80多岁了，还来给我的院子薅草。我一急眼，又去补了几棵柿子秧，黄的、绿的、花的，一样来几棵。这个夏天，佐藤家的蔬菜，臭老板管够。从我来到这个村，佐藤家就没起过这么早。他开始帮我给帐子捆绳，一边捆一边说不上啥时候就开始地震台风了，咱都得整结实。这把妥了，干劲儿又燃起来了。然后我们开始铲地、铺膜，所向披靡，大干一场。因为土地从来不会辜负每一滴汗水。早上我过来跟佐藤大爷说，这几天不在家，要去东京出差，让他赶紧歇一歇。我一个转身，他好像又有点落寞了，突然就好像电量不足了。等我从东京回来，给佐藤大姨带了好吃的。大姨夫后面站着的这个女的，应该是佐藤大姨的大女儿。嗨 ，OK。我说这个是我的好朋友让我带给佐藤大姨的零食。这个意大饼的刻字是我去东京工作时特意带给大姨的母亲节礼物。あと。おばあちゃんいつも私のファンデーションが欲しいですので、スピンのそうこれ私ずっとこれで使っています。这个是佐藤大姨用了很多瓶，前几天刚跟我说用完了。因为素颜霜简单方便，皮肤软软亮亮的，很显气色。我知道你们想说什么，但其实这些礼物最后落在谁的手上，也许已经没有那么重要。我有我的家人，大姨也有大姨的家人。我对佐藤大姨一如往常，不是做给谁看。大姨对我也是感觉生活有了色彩和期待。哎，爸讲。等我出门刚要上车，佐藤大姨就回来了。佐藤大姨都不藏着掖着了，明目张胆，我就是要去给你买鱼的。OK， 哎，ありがとう。大姨的爱永远都那么的拿得出手。我最亲爱的人，我最好的玩伴，时空是个圆圈，执行或是转发，我们最终都会向前。